台北市年度盛事大稻埕情人节将在10月16号登场。今年不久，歌手卓一峰、魏如萱接力开唱，还有重头戏480秒的烟火秀，4320发的造型烟火，搭配一首首情歌点亮夜空，除了视觉震撼，还能够感受满满的浪漫氛围。爱心和笑脸烟火照亮夜空，搭配李千娜唱的《心灰灰》，气氛格外浪漫。年度大稻埕情人节烟火秀将在10月16号晚上登场，4320发造型烟火齐放，带给观众480秒视觉震撼。希望各位民众可以在除了进场观众的民众以外哦，没有办法来的，在周边的几个观赏点，还有线上直播都能看到精彩的烟火秀。因疫情，今年改采预约进场，现场只开放3000位民众，中签民众当天下午5点凭台北通入场券进入，严格限制2人同行。另外晚上6点开始，周边也会实施交管，公车会改道通行，附近也不能停车，建议民众步行前往。我们当天是蛮严格的限制，是1人同行，2人进场。如果你有带到小朋友来，那我们可能会非常婉拒的跟您说，那不好意思，您就是2位。主办单位现场会发送野餐垫，但全面禁止饮食。进场民众可以席地而坐，听艺人演唱，看精彩烟火。无法进场的民众可以到周边观赏点，或是看线上直播，同样能感受浪漫氛围。记者邱世明台北报道。吴贝券正式上路，是否能够带动消费热潮？外界相当好奇。人力银行调查显示，有超过90%的上班族透露会使用振兴吴贝券。而且平均每人的消费金额大约会落在6000元，也有51.7%的人会因为有了吴贝券，额外增加周年庆的消费预算，年代让周年庆的商机高达662亿元。百货公司才刚开门，民众就争抢进入柜位，看好中意商品快速下单。周年庆开打，正巧碰上吴贝券发放。因为疫情闷了好几个月的消费者，利用吴贝券报复性血拼不手软。52%表示，因为这个振兴券上会额外增加一些这个预算消费，所以预估整个这个带动的这个商机啊，上看662亿元。那其中比较热门当然是采购了买一些所谓的像这个化妆品、保养品啊、鞋子、衣服跟包包的一个部分。调查显示，将近58%的上班族打算用实体券消费，而更有7.2%的人透露花费将超过10000块钱，达到面额的2倍以上。创造乘数效果，大部分可能用于这种非民生的一个物品的部分，那当然呢也可以带动所谓的这个厂商的业绩跟这个短期的用人的一个需求。那同样的也这个看起来的话也觉得说其实大家非常看好，就是大概有4/3认为就是说可能可以这个带动所谓的这个经济成长率可以成功这个保五。想明显刺激台湾的内需经济，调查也反映，除了透过官方振兴券的发行，企业加薪更能够有效活络。算一算，平均每个月大约需要加薪18%，7733元，就会提高民众的非基本生活开销，创造更多商机买气。记者郭灿勇台北采访报道。近年来，水质保护成了民众关心的议题，但是有许多河道因为受到海水涨潮的影响，溶氧偏低，造成鱼类死亡。环保署实施的缺氧河段增氧试验计划，利用增氧机提供纳米大小的氧气，提升水溶氧率，进而净化水质，强化河川的自净能力。开启按钮，超微细的气泡增氧机启动，排放出纳米大小的氧气，让水里充满着微小的气泡。水中的溶氧率从2 mg 提升到超过6.5 mg，提升河川水质，也能避免鱼类死亡。我们水中的鱼在今年4月到8月期间，与去年同期相比较，已经减少大幅减少了40%的死亡。为了改善水体环境，提升水中的溶氧以及友善的生态环境，环保署补助缺氧河段增氧试验计划，针对台南运河与三爷溪增设纳米曝气系统，成效显著。水清鱼悠游是我们这一套设备，我们在重要的
容易死于核断设置的最主要目的。记者会现场也直接连线台南环保局，在运河的现场以远端开启曝气系统，河内的氧气增加，死鱼的比例也比去年同期减少约四成，成为鱼类的庇护所，同时强化河川的自净能力，改善河川水质。九重花怎么报道？演戏超过七十年，在歌仔戏界有武状元称号的传统艺师孙荣辉，过去是港星成龙、歌仔戏天王杨丽花的御用班底。他在1989年创立了一星戏剧团，收弟子传承技艺。台北市大稻埕戏院特别规划了孙荣辉特展，记录一代武生的传奇风华，发扬传统文化。劈腿下腰后空翻，歌仔戏真功夫吸引观众目光，前台敲锣鼓的更是大有来头。一星戏剧团团长孙荣辉，过去是港星成龙御用的武打演员，和歌仔戏天王杨丽花的专属替身，也是明华园当家小生孙翠凤的二哥。歌仔戏界里面有一个武状元，我觉得武状元只是一个很狭隘的对他的名称，以他的资历，我用一句话来说， 佛教里面说的一里通，万里彻。我真的很佩服二哥，二哥真的比我大这么多这个年纪，但是他舞台上他绝对要求完美。孙荣辉从七岁跟着父亲学戏，练就一身好本领，不止各种角色难不倒，更专精武戏，在歌仔戏界有武状元称号。尽管已经高龄75岁，但武打动作依旧到位。我就看到了老团长在那个舞台上面神乎其技的翻滚，然后我最惊讶的事情就是没有钢丝，他坐在排演场腿整个劈开，然后人是这样子下来。你要知道这种年纪，有的人能够坐下来就不容易了，他滑手机。合作过的伙伴对这位孙前辈都是印象深刻。孙荣辉1989年创办一星戏剧团，融合京剧歌仔戏的表演方式，独创兼具力与美的戏曲武功，带给观众不一样的视觉体验。但舞台上就是要提炼艺术，让观众朋友看。我的感觉就是讲，人生你走的路，只要做一件有意义的代志，安尼就有价值。五六十人这样在这个传统表演、传统戏曲界的这样的贡献，我们希望透过这个展览特展，能够有一种永续传承这样的一个作用。孙荣辉创剧团传承技艺，大稻埕戏剧院8楼也推出艺师特展，透过老照片、服装道具，呈现孙荣辉近70年的戏剧人生，还规划2场讲座，分享孙荣辉对表演的坚持，鼓励年轻人勇敢追梦。记者邱世明台北报道。新闻最后一起来看近期有哪些精彩活动，也感谢您今天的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我们再会。